好，来，再挑战一下第十四关。矮脚龙科食肉龙，然后它飞行的需要我的。三角龙，那三角龙需要我的马骏龙。攒一滴。完了，他还有70的血，然后他给我啪嗒一下，我就没了。整个两下吧。那队友他才。那么丁点，他的迅猛龙，四下防三下。102，那这个就没了。那也不用等待了。好，这个到最后还是要看这三角龙啊。这一个任务，战神计划。不是说要。任务应该不止一个。先花便宜的吧。花钱这么凶，好吧，这个任务不能完成了。
再去挑战，我也没有那么多恐龙。金币也不够。我的侏罗纪恐龙公园可真乱。好了，没有了。